当神使眼进了3个妹子的招募队。好了，打麻烦走。你打什么位置啊？我打火箭的。你们几个人啊我们3个人可以吗？3个人。我这不还有个朋友。你们忙吗？对啊。那你先自己退吧。我走呢，我走呢，我走。跟我打一把呗。行啊。打呗。不太好吧？那个你朋友他等一会儿呗，我们3个人，我们4个人打。自己等一会儿呗。我把物资都给你。哦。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我看看他，他不一定，我怕他生气。我7颗烟8颗也把你烤。是你对象吗？不是我对象啊，我男朋友。不是你对象，我男性朋友。男朋友吗？我男朋友吗？算了，不能抛弃吻分，抛弃吻分以后不跟我打了，算了。哎呀。